好，各位同学，我们今天来上这个，就是今天我觉得就是深度学习里面最重要的一课，就是如何解决梯度消失问题。好，那这个我们先前的课程已经知道，就是 deep learning model 啊，它本质上那个函数不难写，反正就一直层层叠下去就好了，对不对？但它难的部分是求解，这个我们好像也都知道这件事情。好，那上个礼拜上次上课的时候我叫 MXNet 了，那我们应该可以发现一件事情，就是你要写出一个20层真的网路或者是50层真的网路，它本质上好像没有那么难了，对不对？然后透过像什么 Addon 啊之类的这个优化器，好像要优化它优化个几十层真好像也没那么难，但是如果你想要1000层真，那铁定难度就非常非常高了，对不对？好，所以我们势必是要解决这个梯度消失问题。好，那我们今天先直接复制贴上这一大串语法。这大串语法可以方便我们去检查我们每一层的梯度。好，这样子的话，等一下我们做实验的时候会比较容易一点。好，复制贴上。等一下，我问一下，因为我们今天那些是有多少人说要订便当？就今天就有5个人，这样吗？那些人呢？什么叫大一今天还在放假？补假可以啊，补假有没有说他要吃便当？没有吃便当，我们可以接受啊。只是说补假的人有没有说他要吃便当？我们可以接受有人补假啊，对不对？所以可是有11个吃便当，这边没有。有个大一有头要吃吗？请他好解释一下，可以吗？他不知道今天自己要放假，可以吗？好不好？我不知道那是。我不知道那是谁啊，但是他为什么会不知道自己要放假呢？对不对？好，好，那我们现在我们不管他要放假就放假了，好不好？但是我只是想说了解一下今天到底多少人吃饭，对不对？好，我们来试一下这个，我们今天这个课真的非常重要，我现在有来上课的人一定会非常感动这样子啊。好，这个我们来试一下，就是我们先把 data 分 training 跟 test， 好，这个就这样贴下来就可以了。好，然后先指定一个这个优化器，然后接着我们把 data 的部分把它整理好，就是这个 iterator 的部分我们把它写好。好，这边直接我们按 source 就好了。我们来看一下最重要的部分来了。好，这样子的一个 architecture， 它就是一个四层深的网路嘛，对不对？那个上个礼拜有没有教说怎么样看几层深？有教吗？这样为什么是四层深？这样看起来一二 data 丢进来了以后，一层两层 FC1 到 Ready1 嘛，对不对？三四五六七八，这样看起来应该八层啊，为什么这样是四层深的网路？有没有人可以讲一下？没有，上个礼拜没讲。OK， 我直接告诉你们，这个什么样才算一层？是有参数的才算一层。Sigmoid 有没有 ？Ready 有没有参数？没有 ，Ready 没有参数，对不对 ？Fully connected 是有参数的，有参数的才算一层哦。这样可以了解吗？没有参数的，我们又不用解它，所以不算一层。所以这是一个四层深的神经网路哦。这是一个四层深的神经网路。好，我们来看一下四层深的神经网路，我们用这个函数，我们直接来做。好，我们直接 source。好，你有没有看到梯度那个 loss 有在慢慢下降哦？到第100层的时候，你有没有看到梯度一开始非常小？这四个层的梯度一开始都非常小，后来就慢慢的变大，然后最后就成功优化了，对不对？然后 loss 也在慢慢变小。来，我们看到梯度什么时候变大？第40代的时候开始变大，对不对？我们看一下 loss。到了第40代的时候 ，loss 才开始慢慢逐步的往下降哦。在第20代的时候，它 loss 跟原来几乎是一样大哦。我们来看到第20代的时候 ，loss 开始
已经在变大，在变大，其实第十代就开始变大，到第二十代的时候 ，LOS 都还没有变化哦，这是不是很合理的一件事情？你仔细想想，你梯度要先变大 ，T 度要先变大 ，LOS 才有可能开始降。T 度如果一直都很小 ，LOS 是不可能降的。这样可以了解我的意思吗？可以吗？可以接受。好，可以接受了以后，我们来看一下，如果我们把网路变深一点，这样是不是八层深的网路？八层深的网络，我们直接复制贴上。好，我们来优化看看。你们看到 loss 不会降哦 ，loss 有在降呢，它降了非，它几乎没有在降了，对不对？你有没有发现，有几层它直接就变零？有几层它直接就变零？这个就是梯度消失问题嘛，对不对？啊，有几层我们直接变零。再做一次，我再让它重画一次图。好，那你们，我们现在来仔细看一下，哪几层还有梯度？紫色这一层是哪一层？第八层，对不对？可以接受吗？这个是第八层，对不对？接下来这一层是哪一层？第七层，对不对？这一层哪一层？第六层，对不对？所以你们会发现消失的是哪些梯度？是消失的是这些梯度，对不对？函数前面的梯度消失了，后面的梯度没有消失，合理吗？思考一下数学，合理吗？非常合理，对不对？因为反向传播法是从这边往前，是越前面的梯度，它就要乘上越多次的函数，因为我们是用连锁率去解的嘛，对不对？所以，这件事很重要哦。你要记住的是，梯度消失的核心问题是什么？我们某些层它的梯度会变，某些层它的梯度会变零，那些层主要是前面的层，函数前面那几层，那些层为什么会变零？因为它乘上了，因为它连续乘上了很多个梯度嘛，对不对？只要中间有任何一个梯度是零，后面就都是零，对不对？为什么中间有几层梯度会变零？因为它要经过非线性转换函数，对不对？Radio 的梯度 ，Radio 在解这个导函数的时候，它原来变成零的部分是不是就全部都是梯度就是零？负数的部分是不是它的梯度就变零？这样可以接受吗？好，可以接受哦。所以在前面它只要任何一个部分出现零，负数连续某一个部分它乘下来就会一整串都是零，越后面它就越容易，越前面它越容易变零，这样可以吗？好。所以这样看起来，梯度消失法是解决不了的。梯度消失问题是解决不了的，因为你不可能舍去非线性转换函数，这样可以接受吗？你不可能舍去嘛。我再问一下，我再帮大家复习一下。如果我舍去梯度那个，如果我舍去非线性转换函数，那会变成怎么样？为什么会有问题？如果我舍去非线性转换函数。如果我舍去这个非线性转换函数，我直接连续两个 fully connected， 这样会有什么影响？说真，说真，有没有记得的？球球，记不记得？如果直接把 radio one 给去掉，直接把 FC one 放在这里，你觉得会有什么问题？好，主要的影响是，如果你先乘上个矩阵，再乘上个矩阵，那这两个矩阵可以先乘嘛？所以一乘跟两乘的意思是一样的，这样可以吗？不是它 input 就等于 output， 是这两个结果是一样的。好，所以我跟大家讲一件事情，我们必须解决这个问题，但是我们一定需要非线性转换层。至于怎么解决呢？等一下我们后面会讲最厉害的solution。但在这之前，我们先来解决一个问题：数据分布问题。我们仔细观察这个，我们仔细观察，它的梯度是不是慢慢变小？慢慢变小合理吗？你们觉得合理吗？慢慢变小合理吗？合理。为什么？因为你想想看哦，我们现在假设 FC8 的梯度，它的数值。它变成 FC7 的时候，它是不是中间要经过个 radio？
这个 Renu 会有什么造成什么影响？它的导函数就它的导函数负数的部分就会变零嘛。那我们假设正数跟负数的可能性是各一半，假设是各一半，所以它是不是就有一半的数字变成零？这样懂我意思吗？所以从这里到这里，它应该会只剩下二分之一的梯度是有效梯度，这样可以吗？再往下应该会在二分之一，以此类推下去。所以这里跟这里比起来，它的数字会变小，可以接受吗？应该可以接受吧。那我要怎么解决这个问题？我的解决方法可以是，那我可不可以每一层，我每一层往上涨的时候，我都把数字重新 normalize。 如果我每次都把数字重新 normalize， 那它是不是每一层的梯度是不是就可以保持一致？好，我从这里到这里，我舍去了一半的数字，我可不可以再 normalize 一下？那这样子的话，它的数字是不是就变成数据的分布？这个它的数字的大小是不是就变成跟前一层一样？我的梯度可能就不会消失的这么快。这样听懂我的意思吗？好，我们来看一下怎么做实验。来，理论上这件事情理论上，随着输出层越来越远，梯度越来越小，这个是正常，因为它是一路往下沉的嘛，对不对？好，解决方法就是 bench normalization。这一篇 paper 我们来看一下被引用几次好了。好，五万。大家不要瞧不起五万啊！说的真，你们会瞧不起五万吗？你们这辈子报过的所有 paper 加起来都不会有五万、啊。好，五万不要瞧不起哦，五万已经很了不起了。现在有录音，我不可能跟你们讲说国防医学院整个国防医学院加起来说不定都没有五万 啊！可是有录音呢、啊，我好像不小心讲完了，对不对？我这不是在讲说国防医学院很差、啊，是五万是很了不起的研究、啊。可以吗？好，那我们来看一下他怎么做的。他的做法，他有了这篇 paper 以后，这个model performance 怎么提升这件事情，我们就先不谈。我们来讲他怎么做。他做法非常简单。来，这是你原来 x 就是你本来的 data。你本来的 data 先减掉平均值，再除以标准差，它就变 x hat。这可以接受吗？接着 x hat。再乘以一个 gamma， 这个 gamma 是一个参数哦，是一个 trainable 的参数哦，它跟 fully kinetic 那些超参那些这个权重是完全一样的、哦。乘上 gamma， 再加上 beta 就等于结果。这整个流程就是 bench normalization， 这样可以接受吗？这整个流程就是 bench normalization。好。所以 bench normalization 不只是减掉平均值乘以标准差，它还要再乘上 gamma 加上 beta。啊，你有没有注意到，如果 gamma 完全等于标准差， beta 完全等于平均值，这是不是就是有转换等于没转换？这样可以理解吗？所以这个 bench normalization 它虽然看起来像减掉平均值除以标准差，但是它是可以还原的、哦，只要Model 在学习的过程中，他认为这个平均值不该减，这个标准差不该除，他就可以把 gamma 跟 beta 设，就是给他一个适当的数字，他就可以还原回来了。这样可以接受吗 ？Bench normalization 虽然是减掉平均值的和除以标准差，但是它并保留了它还原的弹性。这样可以哈。好，那来这边这个平均值我就不。平值跟标准差怎么算，我就不去跟大家讲怎么算了，好不好？你只要知道 data 进来以后，你要先算出平均值，再算出标准差，然后指定一个 gamma， 指定一个 beta， 它就可以把 bench normalization 的结果把它算出来，这样可以。好，来，接着我们要去计算，那在这整个 bench normalization 里面。X 的梯度我们是不是要求 ？X 的梯度我们要求，因为不然我们往后没有办法乘，我们往后没有办法去做连锁率嘛，对不对？所以我们需要 X 的梯度，我们也需要 Gamma 梯度，我们需要 Beta 梯度。来，我们来算一下 ，Beta 梯度多少？非常简单 ，n 分之一乘以 gradient 的 y。为什么？
因为它本身 beta 跟这些东西完全无关嘛。beta 跟 y 等于 beta， 你要求 beta 梯度的时候，你根本不需要考虑它，对不对？所以 beta 梯度就是 n 分之 y， 这样可以接受吗？ gamma 梯度呢？ gamma 梯度前面只有 x hat 这一个系数，所以 gamma 梯度就是 gradient y 乘上 x hat n 分之一，这样可以接受吗？ x 的梯度就比较难求，因为 x 的梯度离得好远。x 梯度首先你要先得到这个x hat 的梯度，然后这边还有好多东西哦，然后这东西又层层套叠，所以 x 的梯度不好求，我们需要先求 x hat 的梯度。x hat 的梯度就是 gradient y 乘上 gamma， 这个比较容易。接着嘞，你需要先求标准差的梯度，答案是这个样子。x 平均的梯度，答案是这个样子。x 的梯度本身是 x hat 的梯度乘上这个标准差，再加上这些有的没的。好，这一大串呢、啊。我就不带大家推导，因为其实你用 MXNet 的话，你本身并不需要知道梯度要怎么求，对不对？你只需要把它加进来，来 FC1， 接着 FC1 放到 Bench Normalization， 得到 BN1 再放进 Ready1， 然后 Ready1 再放进 Fully Connected 变 FC2，FC2 放进 Bench Normalization 变 BN1 BN2， 以此类推下去。所以大家注意一件事情，这一大串跟本来的这一大串它差别在哪里？它还是八乘深哦，它还是八乘深，你们可以接受吗？应该可以吧。唯一的差别只有 FC Fully Connected 完了以后，我再增加一个 Bench Normalization， 对不对？Bench Normalization 有没有需要求解的参数？有，对不对？所以照道理讲，这个 model 是一个16乘深的 model， 照道理讲是这样，但是我们还是叫它8乘深好了。我们按 source， 我们来看它解不解得出来，好不好？来看一下，你看到了吗？它解出来，对不对？它的 loss 在降，虽然它跑得很慢，因为它的乘数其实增加了，对不对？它跑得很慢，但它有在动哦，这件事很重要哦。等一下我们等它全部跑完，我们来看看它各层的梯度是不是还是有刚刚的状况，就是越深的越浅，越就是越深的梯度就越大。我们来等它跑完哦。好，让我们等待吧。来，你仔细看，还是八层深，对不对？可是你们有没有发现，最深的这一层 FC8 它还是长这样，对不对？第二层、第二深的嘞，来 FC7， 哎，它好像不是最梯度最大的喽，梯度最大的哎，好像变成 FC1 了，对不对？接下来嘞，才是七，啊，接下来嘞，六，六在哪里？六，哎，六好像反正是最低的。这个规矩被打破了，对不对？所以 Bench Normalization 的好处是什么？它可以帮我们 rescale 那个梯度，所以如果你数字一路，你就不会每一次好像都在乘以二分之一乘以二分之一这样一直乘下去，这样懂我意思吗？但那个二分之一具体多少要看负数跟正数的比例，不见得是二分之一，搞不好是五分之一啊，对不对？可是 rescale 以后这个问题就解决了，这样可以接受吗？所以这个 bench normalization 厉害吗？所以是 bench normalization 让我们解决梯度消失的吗？来猜一下，是吗？是 bench normalization 解决梯度消失的吗？如果不是的话，那你们觉得它还有哪些问题？那我们开放大家回答一下问题哈，来秋秋你先讲。好，我们先举手哈，觉得 bench normalization 来是就是解决梯度消失的最终手段的举手。没有人认为是，为什么？因为今天课还没上完吗？这边下面写的31页，现在才讲到第11页，所以绝对不是他吗？好，那大家都觉得不是，那大家觉得不是的话，那梯度
Ventral 买了一群还有什么问题？来，秋秋先讲啊，你觉得他有什么问题？太容易了，蛮困难的吗？你们觉得这很困难吗？来，说声先讲，你觉得这很困难吗？啊？讲大声一点，不要害怕。你应该觉得这很简单吧？来，不然大学生讲一下好了。来来，你觉得为什么？你觉得他不是最后解决的问题？他有什么问题？不知道他有什么问题。来，王同学，你讲一下。梯度的图长还是很奇怪，梯度的图长很奇怪，其实不是问题啊，它有时候大，有时候小，对不对？它有时候大，有时候小，这件事情是很正常的啊。你现在突然爬到了七星山，你当然觉得现在很陡啊，对不对？你走在国防学院，你当然觉得好像没什么梯度啊，对不对？梯度忽大忽小，这是正常。好，来来来，汪同学，你讲一下，你觉得这个问题，这个方法还有什么问题？所以你觉得把伽马跟贝塔去掉最好？好，还有其他？所以觉得它太简单了，对不对？总之就是这简，怎么可能梯度消失问题被这么简单的方法解决？好，我先跟大家讲，大家的答案是对的，它还有问题，它还有问题，它的问题是什么呢？来，我看一下，来。他的问题就是，如果今天我们把这，如果我们先讲直接一点，我们今天如果把八层改二十层，他就训练不出来了，所以的确他还有问题。他的问题是什么呢？他其实没有本质上解决 Ready 会造成梯度消失的问题。如果今天我们突然发现 Ready 完了之后，所有东西都是负的，就刚好有一层，所有东西都是负数。那是不是就没有了？那之后你如果全部东西都变零了，你再怎么 normalize 都没有用。你零减掉平均值零，再除以零，那不是那还是没有东西啊，对不对？这样可以接受吗？所以说 ，benchmarkation 并不是最终解决问题的方法。好，我们先给大家一些时间，我希望你们重现一下刚刚你们。先把刚刚的结果全部做一遍，然后把练习一的答案贴一贴。我希望练习一的答案是告诉你们说，整串的 benchmarkation 它的推理过程怎么样？它是减掉平均值除以标准差，然后再乘上 gamma 加上 beta。这个东西我希望你们全部做一遍，好不好？我给大家就是15分钟的时间 run 一下到练习一的答案，好不好？那我们接着再去讲后面那个 solution。好，我们来现在看一下，就是这一题的答案了。这一题的答案就是，你只要把 data 放进这个，就是放进这一串里面，你仔细观察那个语法，基本上就是 fully connected 就是乘上那个矩阵，然后再加上那个 bias， 然后那个 benchmarkation 就是减掉平均值除以标准差，再加上乘上 gamma 加上 beta， ReLU 就是把小于零的部分变成零。依此类推下去，这个1,2,3,4,5,6,7 它长完全一样，所以这样你们可以理解 fully connected 是什么东西了，然后 benchmarkation 是什么东西， ReLU 是什么东西，我想你们应该完全理解，这样可以吗？好，那你如果最后出来的话，你会发现这两个结果会完全一样，就是你用 MXNet 做出来的预测结果跟你直接用 R 语言，然后你直接把它全部拆开做出来的结果应该会一模一样，你们看这两个几乎是一模一样。好，所以我希望大家到这里为止会更了解 benchmarkation 在做什么。好，我们这边来看一下一个很特殊的写法，就是，其实，在那个 MXNet 里面，如果你想要叠一个25层深的网路，你其实是可以用回圈的。回圈怎么做呢？来 ，i 等于1的时候 ，fc 等于。这个 fully connected data 进来，然后变 FC， 然后 FC
变 BN， BN 变 Radio， 然后 Else 的话 Radio 就直接接 FC， 这样这个 FC 是不是被取代掉了？没有关系，这个你只要名字不一样 ，MXNet 他就知道说这个这是一个不同的层，你这个物件名称是可以一样的，所以它可以重复25层之后接 FC Final， 然后之后出去是 Softmax。如果我们仔细做的话，我们会发现，哎，好了，这个我们就不跑了，好不好？25层深，你会发现它的梯度长这个样子，完全没有梯度，这样可以了解了。所以 benchmarkation 它是解决不了问题。好，我们现在来看一下真正解决问题的，真正解决问题的这一层 ，deep residual learning for image recognition。我们来看一下它引用几次好了，刚刚那5万嘛，对不对？这个我们来看一下，哇，20万，好，20万真的不要瞧不起他了，我真的没有看过比他多的，好不好？真的是，我要告诉你们，他真的是历史级的研究。这篇研究什么时候出来的呢？2016年啊。好，我们现在来看一下，到底他的 idea 是什么？他到底怎么解决梯度消失问题？我可以跟大家讲一件事情哦。这一篇研究的这篇研究所做出来的结果，你们现在所有看到的什么 ChatGPT 啊等等这些模型，全部都是 based on 他现在的这个 idea。他到底怎么做的嘞？来仔细看，这是他 paper 里面的图。以后你们在读深度学习的 paper 的时候，你们很容易会看到这样的一个图，不是说都长得像这样。是说他们会用一个图来简单的解释他们的核心 idea。 他的核心 idea 是 X 正常的 X 进来之后，他会经过 weight layer， weight layer 你可以把它想成就是 fully connected， 因为我们目前只有学到 fully connected 部分，下一节课我们还会学到什么 convolution 啊之类的 weight layer， 接着 radio 嘛，对不对？ radio 完了以后再 weight layer，然后接着来注意一件事哦，这个厉害哦，把 x 跟 fx 这样子的东西，它叫 f of x， 这就是一大串函数的连集嘛，对不对？它把这两个相加，然后再往下，所以它其实只做了一件事情，对不对？好，我们来看一下它的数学函数写怎么样，它写这个样子。大家仔细体会哦，来 ，x 先乘上个 w 变 l， 对不对 ？l 经过 radio 变 h， 这个到目前为止都跟本来完全一样，对不对？注意这边多了一个 r 等于 h 加上 x 就是你一开始的 input， 这样可以接受吗 ？r 就是你 x 就是你一开始 input。好，接着他不是把 h， 正常来讲这边是丢 h 进来，对不对？注意他不是丢 h 哦，他丢 r 进来了。啊，把它丢 r 进来之后，这个变成 l2 嘛，对不对？ l2 radio 变 h2， h2 不是直接往下丢，他先加上 r1， 加上刚刚的 input 变成 r2， 接着 r2 再丢下来。这个函数跟前面比起来，它其实跟 benchmarkation 没有什么本质上的不同，对不对？它其实也是加了一个 layer， 对不对？可以接受吗？它本质上也是加了一个 layer 嘛。好，到底这个到底这样的方法，它我先讲一下这个的东西的限制，这东西的限制是 h 跟 x 要加在一起，对不对？所以 h 跟 x 的 dimension 要完全一样，注意要完全一样，这是它的限制。可是完全一样很难吗？完全一样好像没有很难，因为你想想看，你有可能，你仔细看这里哦，你看这里是 10， 这里也是 10， 这里也是 10， 对不对？你有可能会给它什么19876543321这样吗？好像不会，对不对？我们习惯上好像都一样，对不对？所以这个没有那么难，对不对？好，所以说这个东西它的限制本身好像没有那么的困难。它会带给我们什么好处呢？我们来解它的微分。
欸，仔细看哦，仔细看哦 ，gradient O、gradient L、gradient W、gradient R， 到此为止几乎一模一样，没有什么不同，对不对？一路往下没有什么不同，不一样在这里。你一路往下解到 gradient R1 的时候，你发现 gradient R1 的梯度等于 gradient L2 乘上 W， 再加上 gradient R2。为什么会这样？因为你仔细看 ，R1 等于 R2 等于 R1 加 H2 嘛，对不对？所以有两个地方有 R1， 这里有 R1， 这里有 R1， 对不对？这两个地方都有 R1， 对不对？所以说 R1 的梯度就可以直接从 R2 过来，或者是它要从这里过来。从这里过来的一系列，它有经过 radio， 对不对？经过 radio 就是容易梯度消失，这边可以接受吗？所以说这个 part 容易梯度消失。可是这个 part 它会梯度消失吗？不会，它在前面，对不对？这里到这里为止 ，R2 这是最前，这是最靠近最外层的，这是最后一层嘛，对不对？这一层会梯度消失吗？这一层不太会梯度消失，对不对？这一层的梯度，哎，它就等于这个东西再加上一个容易梯度消失的东西。那我们再来看看 X。哎，你看 X 的梯度里面也有 R2 哎，所以你经过一个简单的，你经过一个简单的这样的一个加法，你发现了什么？你发现越往越前面的层，它的梯度反而越来越大，因为 R1 同时出现在这里，也同时出现在这里。那 X 呢 ？X 同时出现在这里。它也出现在这里，对不对？那出现在这里代表它的 R1， 对不对？所以这里是不是可以拆解成 H2 加 H1 加 X？ 所以它其实也出现在这里，对不对？所以你发现，当你改成这个样子以后，它的梯度好像就传得下去了，可以接受吗？它梯度就传得下去了。好，所以说，即使一个1000层深的网络，它还是会有梯度。只要你一直累加下去，只要你一直往下加下去，这个 X 势必就会出现在最后一层里面。这边有一个 R1000 就等于 H1000 加上 R999 就等于 H999 加上 R998， 以此类推，这个 R1000 一定等于 H1000 加上H999 加上 H998 加上 X， 这样可以吗？所以 X 出现在每一层里面，对不对？好，所以透过这样的改变，梯度传了下去了。可是我们有一个问题，这样的设计合理吗？合理的问题是，我们今天一个神经网络，它前提它要可以解是一个重要的问题，对不对？可是它还有另外一个前提，另外一个前提是它要有能力拟合任意函数。我不确定你们还记不记得这个前提。今天为什么我们丢给它 x 再丢给它 y， 我们需要管 x 跟 y 是什么关联性吗？不需要，对不对？他们是 sin 函数的相关，有关系吗？没有关系。为什么？因为我们假设，我们知道，当这个神经网络堆叠够复杂的时候，当它够复杂，层数够深的时候，它有能力拟合任意函数，对不对？这是为什么我们要用这个函数的前提？这个函数不是随便乱设计的，因为它有能力拟合任意函数，所以我们才用它。就算它很难解，我们还是用它。所以今天我让它变好解，它仍然有能力拟合任意函数吗？显然答案是 yes 啦，否则它不会被引用20几万次嘛，对不对？为什么 yes 呢？来看 L1 等于 XW， 对不对？可以接受吗？所以仔细看哦，
L3 就等于我把 R2 拆解成 H2 加 H1 加 X， 这样可以吗？再乘上 W， 所以这整套我把这边展开，这你们应该是可以接受吧？这应该不会太难，对不对？那你仔细看 L3 其实就等于 X 乘上 W3 再加上 W3 乘以 Radio XW1 再加上 W3 乘以 W2 乘以 Radio 这一大串，这样可以接受吗？我想要告诉你的是，你有没有注意到 L3 这一大串我们都不管它， L3 就等于 XW3 再加上一堆有的没的。哎，等一下，来来，你仔细看一下 XW3 是什么东西啊？这是一个线性方程式，对不对？ XW3 就是一个线性回归啊。所以你们有没有注意到了？来，我们仔细看，我们这样写完了之后，我们发现了什么呢？你的 output 就等于先做线性回归，然后之后再做一些，再为它补一些预测式。请问一下，没有办法被线性式，没有办法被线性回归预测的部分叫什么？叫残差。所以这些部分是不是相当于你对残差进行学习，你对残差进行预测？你先做一个线性式，做完线性式之后，你再来预测残差的部分。而且你仔细看哦，虽然它看起来像是层层这样叠下来，可是它残差那个权重多少？是 W3 不是 W1 哦，是 W3 哦，注意是 W3 才是它的线性预测式哦。所以它看起来像是层层往前叠，实际上它是反过来，它是先做 W3 的预测，再去做 W2， 再去做 W1。 你看 W， 这样懂我的意思了吗？所以这个东西叫 residual learning。 我们再来看这篇 paper 的标题， Deep residual learning for image recognition。For image recognition 就是说它图像识别，这不重要，重点是 residual learning， 这样可以吗？好，我们现在来做实验，做实验非常简单， plus 2嘛，对不对？来把 radio 2跟 radio 1加在一起， plus 3等于 radio 3加上 plus 2， 然后把 plus 3丢到 fully connected 里面来，这样可以吗？这不难，对不对？复制贴上。注意，我们没有使用 benchmarkization， 我故意的。benchmarkization 可以帮助他 training， 对不对？我故意不用它。我们来看看它的结果。刚刚没有用 benchmarkization 的时候，它是做不了的。这件事我不确定你们还记不记得？刚刚我上课一开始的时候，没有做 benchmarkization 的时候，它是做不了的。现在我们来让它做做看。你看哦。它一样优化的成功哦，一样可以降哦。来仔细看它的梯度，这边有几层消失了，对不对？但是这几层没有消失，哪几层不消失最重要？ FC7 不能消失，对不对？ 7 没有消失，对不对？ 7 一直都在最高的，而且7是最重要的，对不对？因为刚刚我们知道了它是这样预测的，这样可以吗？中间消失了有关系吗？这里消失了有关系吗？这里消失了有关系吗？不重要吗？顶多就是这一项被丢掉了。这样听得懂我的意思吗？所以有了 residual learning 以后，你可以尽情的把网路叠深一点都没有关系，顶多就是中间有几层坏了。中间有几层坏了有关系吗？看这个图有关系吗？这边坏的有关系吗？没有关系，那就 input 等于 output 嘛。中间这里是零有关系吗？那就是这一层废了而已，
这样懂我意思吗？所以当你用了 deep residual learning 以后，其实你消失个几层是没有关系的，消失个几层是没有关系的、哦、你可以尝试一下训练1000层深的网络啊，不要1000啊，1000我们的伺服器会跑不动，50层可不可以？或100层，我们目前为止还没有成功 training 出100层过，对不对？尝试一下能不能 training 100层。好，我们给大家练习二的时间、啊、给大家10分钟的时间尝试一下。然后最重要的事情是，请你试着贴这一行，这是25层深，对不对？改成100。练习二尝试一下，然后练习二的引伸，你们也做一下，好不好？我们给大家15分钟的时间，这是今天最重要的一个部分了。学习 residual learning， 去体会它，去体会它的厉害，好不好？给大家15分钟的时间，5分的时候检讨。好，这个我们先看一下练习二，我想要叫你们做的事了。练习二，我想要叫你们做的事就是试着重现一下这个推理过程。那这个过程哦，就是一样，就是你只要注意一下 ，plus two 就是 ready two 加上 ready one。Plus 3就是 Ready 3加上 Plus 2，以此类推下去，剩下什么 Fully Kinetic 的啊，什么 Ready 啊，它的过程啊，其实都跟原来的一模一样。那 Benchmarking 被拿掉了，对不对？那加法的部分你要知道，它就是加起来哦。那最后得到的结果也会完全一样。那这边我们就不特别示范了，因为大概就是在时间以内要把它全部刻出来，大概是很难的一件事情。好，那我们来看一下，就是。练习二的引申就是25层深的网路，我们现在可以优化了。大家可以仔细看这个，我们现在直接把它这样子做起来。好，这应该是可以做的。好，不过我就不做了，好不好？我们来，刚刚有人说这个75层就不行了，爆，对不对？我们来试一下，它应该真的会爆。可是我们就做一件，我做一件事情就好了。我把这边10改成30。好，我们 source 一下，它可能要跑蛮久，好像没有爆，对不对？厉害吗？不知道为什么它不会爆，对不对？对，那是神经元数目。我们关掉，它显然没有爆嘛，对不对？把它改成10，还原一下 ，source。哎，它好像也没有爆啊，奇怪。我电脑跟你电脑不一样吗？啊，没关系，没关系，我们来看一下。我们把75改成，我不知道多少，200好了啦。我不知道这样会不会太夸张啊？200看一下，200。哎。你的电脑跟我的电脑不一样吗？不然你多做几次看看好了啦，好不好？你多做几次看看，我也不知道哪里出问题了。啊，不过如果你要做200，你这边就不要100啦，我们就20就好了，好不好？不然我们再做个500好了，看一下。啊，做个500真的是已经非常夸张了啦。我们就做个500试试看，那我们看它到底有没有？哎，它好像看起来爆了，看起来爆了，好像你说有爆，好像也没有爆，哎，它好像还是有在降，哎。我们等一下看10，然后20，看看它有没有在降好了。等它一下下。哇，怎么跑这么久啊？就是这500层真的不是一个开玩笑的数字啊！你看它这个时间，它所需要的时间是不是？哎，它其实还是有在降哎。好，那刚75层，我真的不知道为什么爆了，你等一下再做一次，好不好？我想就是我这个实验应该可以跟大家证明一件事情吧，就是。
他真的是很厉害。有了他以后，是不是乘数变成一个数字？哎，本来你看我们的突破都是一点一点的突破哦，这个用了 Adam 以后可以多个五成，用了 Benchmarkation 之后又可以多个七成，对不对？现在用了 Residual Learning 以后我们要做个500层还是1000层，对不对啊？我们来评估一下我们的算力足不足够，你看想法是不是完全不一样？所以他真的很厉害哦，这样大家可以接受吗？啊，我们就不要再 demo 他了。哎，来，大家看一下，哇，这图厉害啊！你仔细看一下，其实有一堆都爆了，对不对？有一堆的层都爆了，可是爆了没有关系啊，对不对？因为最重要的那一层没有爆就好啦。哇，我这样子我也是很难看出它的颜色到底哪一个颜色，好不好？但是你只要知道最重要的那一层没有爆就可以了。它真的有在降哦，对不对？它是有一定的预测能力的哦。我们来看一下，它应该是有一定的预测能力的哦。它是可以预测的哦，它只是 loss 还没降得很低，所以它学的还不够好。这样可以接受吗？好，所以它真的是可以做的哦。好，那我就然后我刚刚为什么说我要把这个10改成30是有原因的，因为啊，你自己思考一下，这个 residual learning 它什么样的状况下它还是会就是很会爆，在一些很凑巧的状况下 ，x 加上那个东西之后，它还是变成零。在某些很凑巧的状况之下，它就会出这个问题。那你神经元变多，它就不会全部都变零，所以它现在梯度消失的几率变得很低了。Residual learning的好处是这样子，如果你把这个数字改大，它就变得更低，这样懂我意思吗？当然你要的算力会变得很大，但是原则上有了 residual learning 以后，我们基本上就不太需要担心梯度消失的问题。好，你们可以回去再试一试什么1000啊，然后把这些数字改一改啊，感受一下它到底有多厉害，这样可以吧？好，所以知道刚刚那篇 paper 的伟大了吧？引用200000次不是什么开玩笑的数字啊！我这个全国防疫学院加起来没有200000次，这件事情一点都不丢脸，因为很多学校全部加起来没有200000次，对吧？你知道，像我们现在讲一些，好，那我们来看一下，就是 residual learning 很棒。那基本上是历史级的突破。那这个 idea 出来以后，后面就有很多 follow 的 idea。这样，什么叫 follow idea？ 刚刚是用加法，对不对？加法的缺点是什么？你如果不同的大小就不能加了。有听懂我的意思吗？如果它大小不一样就不能加嘛。刚刚 output 的是10嘛？如果现在有个11的，那我要怎么加？我没有办法加，所以它需要用到一个东西叫做串联，就是 你可以把10跟11的数字把两个向量把它合并变21吧，对不对？这叫串联。这个方法很容易想到啦，所以说它没有这么了不起，但是没有这么了不起，我们来看一下这篇 paper 被引用几次好不好？没有这么了不起啊，40000。你们现在有没有这种三观崩坏的感觉？现在好像10000都要被笑了，是不是？哎，不要笑10000哦！刚刚我们已经看到，哎，我现在有录音了，好不好？刚刚我们已经看到1000就很值得尊敬了嘛，对不对？可以吗？好，所以我们来看一下他怎么做。他做法非常简单，就是把它全部堆在一起。我们来看数学式，把这两个合在一起而已，就是把它串联起来。一个向量把长度是5。另外的长度是6，合在一起就变11嘛，就这样而已。你现在如果在做那个，我们现在这个只有用 fully connected， 你不会体会到它的威力。后面我们下一节课教 convolutional neural network 的时候，你就会体会到它的威力。为什么呢？因为 convolutional neural network 啊，有一个叫 pooling layer 的东西，它会把
image size 变小，变小的时候你就不能加了，所以你就需要这个就是 DenseNet 这个东西来把它合在一起。好，那我告诉你一件事情，这个这样的一个逻辑啊，你就是直接你就是一直你是 R1 就等于有 H1 也有 X 嘛，对不对？所以这个逻辑跟刚完全一样，它这个 X 一样会用到 W3 这一个权重，所以它本身它等于是我们不能说它抄袭 ResNet， 就是很像，非常像，不管是证明细节啊什么东西都很像，应该说没有这个，就是没有这个，就是康奈尔大学的这些人、啊、应该要想到 DenseNet 也没有那么难，可是没有何凯明要想到 ResNet， 那大概就非常难。你们可以理解那个第一个跟后面 follow 的那个差别，对不对？而且我告诉你们一件事情，这个如果你从 GPU 运算的角度来说，你们觉得把两个项链合在一起比较耗费运算资源，还是加法比较耗费运算资源？合在一起比较耗费运算资源，所以 Trap GET 那些东西它原则上都是用加的。而且我告诉你们一件事哦， Residual Learning 这一篇 paper 现在它已经变成像 T-test 的这种东西了。你的 paper 在使用 T-test 的时候，你会特别去 cite 吗？不会。所以我告诉你，那二十万已经被远远低估了。现在没有 paper 不用 residual learning， 不过 DenseNet 也是一样，也是很多 paper 基本上还是会用它。来，我们来看一下什么叫 concat， 在 MXNet 里面就是用这个 concat 这个指令，你把 radio one 跟 radio two concat 起来，所以你看这边可以很花俏的三四五六七八九，这样可以吧？三四五六七八，一样可以。好。这边复制，我们把它贴上。好，它是可以做的了。好，这边只有二十代，我还没有把它训练完成，但是反正就是可以做，这样可以吗？这个逻辑太容易懂了，就是前面那个，如果你懂了，这边你会觉得它没有那么难。好，那我们试着就是练习三，这个练习三我们就直接贴答案了，好不好？我们就给大家十分钟就好了。不要浪费大家太多时间啊！如果你时间有，哎，那今天看起来今天你是没剩多少了，这样你会不会白来？不会啦，不会，至少以后你吃饭不用付钱，对不对？好，这个我们今天讲最后一个就是 Leaky Radio 了。哎，奇怪，我明明就在这里才上啊，为什么今天会有两个人说前面有教 Leaky Radio 嘞？你就算了嘛，你自己想到的嘛。你是有预习是不是啊？你可能有预习，好吧？来 ，Ricky Radio 就是，来，我跟大家讲一下，前面我们教了三个方法解决梯度消失，对不对？来，我们来先讲一下最好用的哪一个？最好用一定是 Residual Learning， 对不对？但它有什么限制？它需要 Dimension 一样，它才有办法加。接下来，当 Dimension 有一点不一样的时候，但你可以用串联的方式。就是如果你今天你这边试想一下，你的 dimension 如果一个是十维的项链，一个是十长度为十的项链，一个长度为十一的项链，你可以直接把它合并起来变成二十一，对不对？这个 compact。可是如果你以后在处理图片的时候，如果今天是五乘五乘三和五乘五乘二，它可不可以 compact？ 可以，变五乘五乘五嘛，对不对？可是如果今天是五乘六乘七，和七乘八乘九，你告诉我它怎么合在一起？它们完全没办法合在一起，对不对？所以 concat 还是有它的缺点，这样可以了解我意思了。那 benchmarkization 它唯一的缺点就是它没有那么好用，它不够强大。但是它好用就好用在它随时都可以用，对不对？好，所以当这三个方法你全部都用了，还是会梯度消失怎么办？或者是它就没有办法用 residual learning， 它也没办法用 dense connection， 它只能用 benchmarkization， 它还是会梯度消失怎么办？那你可能就需要用到把 radio 改成 leaky radio， leaky radio 就是你本来小于零的部分就变成零嘛，对不对？现在小于零的部分你变成 alpha x， alpha 可以设一个什么 0.1 之类的数字了，
他的非线性程度会比较差，但他至少梯度比较不会消失。后面有一些课程的 model， 他需要用到 leaky ReLU 来保护他不会被梯度，不会梯度消失。还有 ReLU 还有一个很大的缺点，就是我不确定你们还记不记得，他那个分割边界就会看起来很僵硬。他分割边界看起来很僵硬，你如果不希望他那么僵硬的时候，什么时候你不希望他这么僵硬呢？当然在后面产生图片的时候，你希望图片产生图片这件事情本身它边界不要那么僵硬，这个时候你可能就需要用到 leaky ReLU， 这样可以吗？ leaky ReLU 在 R 语言里面非常简单，这边直接把这个activation 改成 leaky ReLU， 但是你要给一个 slope 0.25， 这个就是你的斜率是 0.25 这样子，就是大于0的时候斜率用1，小于0的时候斜率用 0.25， 你这边可以改小一点，改 0.01， 改 0.01 那就跟 ReLU 没有什么不一样，改 0.99 就跟没有转换没有什么不一样，通常会给的数字大概就是 0.1 0.25 之类的数字啊，这是一个超参数可以调整。好，但是它转换方法不怎么有效了，如果我们有这两个方法的话其实没有用，但它没有办法使用的时候它就是可以协助这样子。那我们今天上课怎么上那么快？好，那不管了，我们今天就上课上到这里。我们今天最重要的事情就是你要记住这个 residual learning 它的厉害。 residual learning 这个历史级的突破，今天你就算不知道它的原理，你就只是体会到它可以用500层升的网路，刚我们做500层的，你回去看影片看一看啊，对不对？我们刚500层升的一样可以优化，对不对？你只要知道这件事情，就知道在2016年以后的研究跟2016年以前的研究，那是完全不一样的研究。以前做出来准确度不够的，不见得在以后准确度会不够。所以你会发现，难道以前的人做不出 ChatGPT 这样的 idea 吗？难道他们没有这个 idea 吗？他们不知道做一个对话机器人这个东西很有市场吗？他们知道，只是做不出来。有了这个东西以后，他们才做得出来。这样可以了解我意思吗？当然啦，不是有了这个东西以后 ChatGPT 就做出来，还有其他黑科技。举例来说，我们在第15课的时候会教 Transformer。或者一些其他的东西。好，那我们今天做一个 summary， 来看一下哦，解决梯度消失问题的解决方案有哪些？第一个，改损失函数，残差平方和改到 cross entropy， 这就是改损失函数。cross entropy 可以让分母导函数，它的分母导函数的分母有一个 p 乘以减 p。可以跟 sigmoid 的约分约掉，所以它可以解决梯度消失问题，这样可以吗？这第一个改损失函数。第二个是用 addon 替代 SGD， addon 好用嘛，对不对？ addon 这一篇 paper 引用次数约有16万啊，也不要瞧不起它。好，接下来第三个，改非线性转换函数 ReLU， sigmoid 改 ReLU 就已经有一些改善了， leaky ReLU 效果又会更好。但是这些方法都是，让我可以增加5层啊，让我可以增加个3层啊，类似这样而已。来 ，benchmarkization 这个已经很好用，这个随时都可以用。最重要的是 residual learning dense connection， 这两个方法就不是增加5层、增加10层，是1000层也可以，10000就不要虐待机器了，好不好？这个你也不需要10000。因为 residual learning 的重点是，我可以让中间的几层全部都爆掉。我们来看一下前面的，啊，这里我们500层，你看它爆了非常多层，它很多层都完全没有用，对不对？所以你也不要真的去追求什么一万层，那就是爆掉9950层，对不对？那这样也没有意义啊。你100层爆掉50层，跟10000层爆掉9950层，那意思是一样的，对不对？虽然他都做得出来。好，
所以说现在在 Model Architecture 的设计上，我们都会给直通通道。所以之后我们原则上都不会再去思考你有没有遇到梯度消失问题。我们之后会考虑的问题只有过度离合跟权重初始化问题。下一节课开始，我们再也不会讨论梯度消失问题，因为真的被解决。直通通道就是 residual learning 啊，好不好？你再好好的看一下，你再好好看一下我们怎么讲这一段，这样可以吗？好啦，看影片，这个我实在是也没有想到你居然还会来啊！好啦好啦，真的很感动，好不好？这样你的便当钱我还是会愿意出的，但是那另外一个那个谁我就不会出了，好不好？跟他讲一下。好啦，那就这个样子啦。之后我们下一节课就会教那个就是教那个叫什么卷积神经网络。好，那我们今天上课上到这里。